周总，快点，多适合你啊！这么,这么丑？哪里丑啊？师傅，我严重怀疑你的审美。我审美怎么了？你生活中就应该多穿这种素的，少穿你那些花里胡哨。哎、嗯，村长。哎、周总啊，苏小姐，<laughs> 来来来，跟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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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卫一啊，一卫 <laughs> 还礼。周总啊，根据咱们村的传统啊，客人来了洗尘更衣以后，得还个礼，就是表演个节目。实在不行的话，那您就说两句也行。行。那我就来吧。好。来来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，来，走吧。看施小姐表演啊。来。 来来来。

为什么呢、嗯？为什么呢？好，哎呀，周总、石小姐啊，接风宴啊！ 早就给你们准备好了，那来吧。好，谢谢村长，谢谢乡亲们。赵支领导，请。哎，村长。慢一点啊，哎，这路不太好走。哟，周领导来了，您先吃着，我再刷了酒酒酒给您下酒哈。不用不用。哎呀，甭客气，您大老远的就这，我，您先坐哪？让我去烧酒啊。快去快去快去！太客气了。来来来来来。 周总，你肯定饿坏了吧？哎，我知道你挑食，这也不吃那也不吃，当着大家面呢也不好说什么。哎，这样，现在没外人，你想吃什么悄悄告诉我，我到时给你做。不需要。可是你真的一点东西都没吃唉。辟谷<骨>。也对，适当辟谷确实对身体有好处了，可以肃清五内，重塑骨脏。 哎，但我们现在毕竟在外面，那还是需要一点能量的嘛。嗯，你去哪儿？别跟着我。哎，可是爷爷说……我这么大个人走不丢的，你能不能让我自己安静一会儿？跟我进去。回去。这么大雨，我鞋都湿了。哎，果然，不吃饭会让人变暴。嗯 什么破地方？这又冷又饿的，还下雨。这什么破天气啊？这信号都没有，明明就在下雨，下雨，下雨。死了。